更惊险的是，今天中午在台中捷运11:20左右，居然有一名乘客在车厢里面拿出了3把刀，还砍伤了其他乘客。警方也证实了，事发列车当时并没有随车的员警，还有包含当下有一些乘客，他们说按的紧急按钮，怎么会没有反应呢？连线给银轩。就在台中捷运的市政府站，那当时呢是在11:20的时候，发生了一名20岁的洪姓嫌犯来到这里，到车厢里面疑似有随机砍人的状况，而这里就是当时事发的站体。原本呢，在这个出入口的时候是有拉起封锁线的，那就是拉起封锁线是因为呢检察官要进去里面来勘验现场的状况，而检察官也在就是下午的时候勘察完了，所以呢这个站体呢大概在15:30的时候，也就是下午3:30的时候开放通行了。那我们现在可以跟着镜头呢往前进，你可以看到呢，原本这边的列车其实呢是没办法上下车的哦，因为当时只能开放的是单线通行，也就是说呢单线通行可以双向没有错，但是市政府站这里是不能上下车的。如今呢这里呢下午3:30呢已经开放了，然后你可以看到这边呢不过是有保全人员持续在这里来守候，要顾全就是现场的状况哦。那没看到现在有一名乘客来到这里等车了，那中捷这边的列车也进站了，那保全人员也随即就是戒备往前来查看状况。那我们来看一下现场的画面，车的警笛声响起之后呢，列车就出发了。那现在台中捷运呢是在11:20的时候呢出事情，也就是那个20岁的洪姓嫌犯在车厢里面疑似随机砍人，因此呢就开始封闭了这一个上下这个地方，也就是市政府站，如今封了6小时，在下午3:30的时候开放通行。所以如果民众想要搭台中捷运的话，现在也可以顺利的搭乘是通畅的。以上是我们掌握的情形，主播。